它一共有四个颜色，对，然后真的很好看，而且它真的摸起来很高级，西装布料，然后颜色也很复古，然后它的那个车边都包好包满的，真的很高级，而且我穿上去它是不会暴扣的，但它可以当外套，也可以当上衣，因为它真的好漂亮。对，然后它里面是有点垫肩，所以你呢穿上去会有直角肩，它垫肩它不是很大一块，它就是小小的，刚刚好，刚好刚好在你的肩线这边，然后它的垫肩也不是马虎的，它也是都是包好的，很漂亮，然后它就是这样子，然后薄薄的一个，喜欢。我身上的绿色，一件冬晴就是它，然后它的扣子啊很大一个，而且是雾面扣，对，它整个就是很高级。就它这个版型真的是做得很好，因为它加了垫肩，然后扣起来的时候，就是它会让你的身形有那种沙漏型的感觉，所以你会感觉你的身材比例很好，就像这样子沙漏。对，因为你这个有肩膀，有肩膀，然后它又让你这边的腰显瘦，对，所以我觉得你上面是一个倒三角，你的身形会很漂亮。怕太宽，怕穿那种 oversize 的，好像这个可以哦，对，它是一件上衣的感觉，对，就是小正式的感觉。它当外套我觉得也蛮漂亮的，是因为它这边车。它都帮你车好了，不会这样风吹过来打开，很尴尬，然后你露出那个虚虚虚虚的靴，它都包得很棒，对，所以你不用担心。我觉得它当外套也很漂亮，像我刚刚这样子穿，我里面穿刚刚的那个 bra， 我觉得就很好看。对，袖子啊，我这样穿着，然后我这样放下，我终于有那个三角形了，翘翘的，对，翘翘的，对，背后我们看一下吧，对。背后也是这样顺顺的，对。然后我觉得它搭那个西装裤的话会非常之好看，对，就看起来会比较利落一点点。配色扣哦，然后这边两条车线的话会让你的腰身是这样顺下来的，所以我觉得这个车线它坐在这个位置也是非常棒的。前方又整个人提亮，很气质，温柔的颜色，很温柔。而且我觉得它这领子也是做得很漂亮，然后这里有一尖尖的领子，它整件的版型我真的超推的，我一穿上我就觉得、真的很漂亮。真的，它背面也是，因为它就加了这个垫肩，我觉得整个就感觉就差很多。是女孩如果平常穿衣服怕没气势的话，好像可以穿这件。真的，我觉得这个还蛮适合小资女，不会太夸张这样。对，粉。再穿起来这样，这个粉我可以接受哎，因为我觉得，因为我现在晒的比较健康一点，微健康肤色，所以这个粉呢，我之前会很害怕，可是我现在觉得还行，对，我看对看起来会脏脏，但是这个粉不会有提亮，对对对，这个绿太特别了，对，真的很。可是这个粉色呢，我觉得看场合哎，跟你平常穿着的那个路线，如果你是一个很温柔的小姐姐的话，这个粉色就可以蛮适合你的，对，粉色跟黄色，粉色跟黄色，那就是基本黑，但基本黑就是非常之好搭。